下面不是说过了吗？哎，我们请谢你们是帮我们解释。多请谢。明年要制度不能用这一条。来，后学就是先分享一下。赵世奎问道：哦，其实答案就是师资啊。赵世奎问的道，就代表我们每一个人在问道，就是师资。答案题目就是答案在后面后学的感觉了看到赵世奎的这个反应那后学联想到的其实是一种每一个人都会遇到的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赵世奎遇到王善人的时候，他是起一个看不起的心念？我们有时候有时候会听过观世音菩萨会应什么身而得度者就化什么身得度嘛，他需要的是佛菩萨的样子，他就画一个佛菩萨给他看；他需要一个夜叉鬼神，他就画一个夜叉鬼神。那赵世奎需要的是什么？一个看起来很不起眼的人来点化他，所以他遇到王善人。因为他内心里面是怎样？刚才讲的嘛，我们都觉得他太骄傲嘛，看不起人，因为他内心太高亢。那如果我们是一个自卑者的话，你会遇到一个什么来点化你？就是一个比较水平高尚的人。所以有时候我们在遇到一些人的时候，对待的时候，你去想一想，如果我们身边遇到的人，品德到底是比我们高的，还是品德比我们低的，就可以知道你现在目前的心理状态是什么。就是要你去检视师资，思考什么？思考你自己的状态到底是属于什么？无你哪去拄到伊？拄到王善人，他身上有道，你必须去问。那就是代表什么？你缺的就是什么？头低不下来。那这一个赵世奎讲的就是我们嘛，我们每一个人一定会遇到一个你觉得他好厉害，修得很好，也有那一种他跑起来的瀑布啊，超啊，为什么他接触之后才发现很好？就是因为我们心态里面这两者都有，一下子很高亢，一下子有那个比较低下的那个时候，就是比较卑贱卑下的那个时候，所以人修道是要不卑不亢，维持在中道。那中道叫什么？就是常常要去什么师资，会跟我们之前六祖大师讲的不思善不思恶有没有冲突？没有冲突。六祖大师说，叫我们不要去思考善，也不要去思考恶。那这里又跟你讲要师资，这两个师等同。可是这个我们看到这个师，不要说我就是去思考事情，不是去反思你自己现在的念是善还是恶。所以他赵世奎3个月没有说话，是为什么？在做一个反思的一个动作。就像六祖大师在那个操场里面操米8个月，他在做什么事？他也在思不是放空。没有进入闻思修慧闻就是问，你去问到
到、闻到、闻哈，就是我们昨天有讲的那个闻，包括的是整个见闻觉知的闻哈。你去感悟这个道理的时候，要去思，这个思是跳脱脑袋的思考，是进入你内心的一个反思，叫做回光返照的一个功夫。反思你自己，叫做什么？反闻文字性的那个思，闻思，你才知道什么叫做修，你才知道懂得什么叫做修道。不然永远不是在修道，而是在学道，还在学习怎么修道而已。可是我们还没有进入修道，因为我们根本不了解自己是什么问题，那才会产生怎样闻思修慧，那个智慧自然才会产露的出来。那他这个后学的感觉哈，看到这一篇的时候，赵世奎就像我们自己一样，观察这个身口。刚才那个赵讲师有讲格物致知，你在观察你的任何一个专场的时候，你会了解它的悟性。但是王凤仪要他的是了解悟性的过程里面，要反过来开悟你自己的天性，不然人家专家就是什么训练有素的而已嘛。我是种什么专家，我是做什么专家，我没有批评的意思。比如说后学，如果看一个人也知道说这两条画下面背，那个是经验累积，大家拢会知。但是看别人什么背拢遮简单，你看起来有什么背拢唔知影呢？就是说你在悟透这一件事的性的道理的过程中，到底有没有反过来开悟你自己的那个？他说他是只是把人的性悟透了，就是把你自己的性有没有悟透，不然就不用讲师之鬼神告之。这个东西昨天陈老师有讲哦，虚空法界任何众生，他都清楚你在想什么、干什么，但是我们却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想什么。就是，真的是这样哦。旁边的佛菩萨都看得知我们在冲啥，一清二楚，但我们却对自己一点都不清楚。哦，所以这是后学觉得说，看到赵世奎哈，后学没有觉得他哪里有问题，是我们到底哪里有问题。所以你看王凤宇他也没有问他什么，他只是说你反问你自己就好，道就在你身上，你反问你自己就好。是后学的简单的几句啊，你这样子。谢谢。